这道越南美食我保证你没吃过，食材必须提前1周预定。处理食材最关键的工具就是食指和刮胡刀。这道越南美食就是爆炒猪波伊，食材闻起来虽然有些大海的味道，但做好后味道很棒。不信你看大妈吃的一脸享受。清洗至少就需要1小时，去腥3件套稿里头，再切上几个小柠檬，就这么使劲揉搓，接着把食指插到里面反复搓洗，必须把残留的白浆都清理干净。老表的手法也是相当娴熟，平时肯定没少练习。其实我感觉切开洗的会比较彻底，至于老表为啥这样洗，可能就是单纯的喜欢这个手感吧。挨个捅了几分钟，看起来确实白净了不少。接下来就要用刮胡刀把毛刮干净，否则吃到一嘴毛还是挺影响兴致的。就这样完成了食材的初步处理。接下来起锅烧水，放上几根小芹菜去腥。焯过水的猪波伊看起来饱满了很多，捞出来过遍冰水，顺便再清洗一下，这样做出来更脆爽。接着切成厚厚的薄片，挤上辣椒酱，用手抓匀，简单腌制一下。接下来起锅烧油，葱姜蒜爆香，倒入猪波伊翻炒，期间加上几片杨桃，大火翻炒。临出锅再撒上灵魂香葱，这么一道越南美食就做好了。有一说一，看着还不错，当地讲究以形补形。接着让大妈尝了尝，大妈挠了挠屁股，意犹未尽的表示还不错，建议艾特你那爱吹牛波伊的朋友也来试试。母亲在荒漠搭建帐篷，用来圈养11岁的女儿，每天强制喂食30碗米饭，如果反抗就会被母亲绑起来，甚至还在食物里添加不明液体，说是对女孩好。记者看到都大吃一惊，之所以这么做都是因为当地有个奇葩习俗，以胖为美。这里大部分地区都很穷，女孩基本在15岁之前就结婚了，女儿尽快出嫁，意味着少一张嘴来养活，而且只有胖女孩才能嫁出去。虽然这个女孩才11岁，连她都觉得自己就应该快速长胖，赶紧嫁出去，这才是对家庭做贡献。母亲会专门搭建一个帐篷圈养女孩，他们的口号是管住腿张开嘴，目的就是长膘。她现在体重78斤，喂养结束后要达到160斤才算合格，整个过程一般需要持续好几个月。每天早上要先喝1盆加糖的骆驼奶，再吃掺了黄油的玉米糊。女孩需要2个小时内把所有的食物吃掉，大约摄入3000卡路里，相当于10碗米饭的热量。这仅仅只是早餐。记者翻开杂志，让女孩们了解其他国家美的标准。女孩看到苗条的模特都觉得不好看，说女人应该有肚子才好看，她们都坚持认为男人喜欢胖的。记者找到当地男人求证，男人说妻子越胖，在自己心中的地位越高。接着男人还对记者的身材评论了一番，说记者只是徒有虚表，身材不太行。很快到了午餐时间，这顿饭他们需要再摄入4000卡路里，再加上晚餐，他们就要吃够9000卡路里，这相当于30碗米饭的热量。记者决定亲自体验一下，和女孩吃一样的早餐，结果吃了1/3就吃不下了，只能出去散步消食。在采访过程中，记者还发现了更夸张的事，在另一个增肥营里面被喂养的女孩大多都在10岁以下，在这里用牛奶和燕麦喂养，目的是撑大女孩的胃，为之后的喂养做准备。女孩在监视下必须要吃完，有的女孩边吃边吐，母亲却并不在意，甚至会在食物里添加增肥的药物，吃了让人昏昏欲睡。记者看了下药品说明，大吃一惊，这分明就是违禁品，根本就不靠谱，但市场上却随处可见。据了解，这种药确实有增重效果，副作用同样严重，吃死人的例子也不在少数。即使这样，也不能阻止女孩继续服用。在以胖为美的毛里塔尼亚，为了满足这种病态的审美，女孩没有选择的权利属实悲哀。大白天，她用一整块黑布把灯遮了起来，接着在地上撒了一大把红豆，让它分散到每个角落。之所以这么做，只因这天花板有点怪，狗狗不分昼夜地盯着天花板狂叫，叫声充满了恐惧。就算拿它最爱的食物，也不能转移注意力，吃2口就要死死盯着天花板。这诡异现象是从1个月前开始的，当时爷爷去世了，他们参加完葬礼就搬到了这里。狗狗一到新家就表现得很反常，不分昼夜地对着天花板叫。有人说是爷爷跟到了家里，但主人根本不相信这些，他怀疑天花板上有什么小动物之类的，于是把热成像探头伸到天花板上一探究竟，结果并没有发现任何小动物，然后又怀疑是灯光导致的，接着用黑布把灯完全遮住，狗狗突然就不叫了，看来问题找到了。可还没过2分钟，狗狗再次叫了起来，实在没办法了，主人决定去楼上邻居家看看，敲了半天都没人开门，去物业一问，物业的回答让人大吃一惊，楼上根本就没有住人，这就有点诡异了。而且监控显示，狗狗晚上叫得更厉害，身体还不停颤抖，连主人都开始怀疑是不是真的有什么脏东西，他们是真的害怕了，于是找来了动物专家。专家观察片刻却笑了起来。专家说狗的听觉十分灵敏，可以听到人类听不到的声音，说天花板上一定有细微的噪音。接着拿仪器一测，果然有声音，31分贝相当于轻声说话的音量，这种声音人类是听不到的，但狗就可以听得很清楚。把声音放大后才听清，原来是公寓管道流水的声音。之所以狗狗反应这么激烈，是因为刚搬家，再加上狗狗对环境变化很敏感，才导致它不停地叫，并没有什么鬼魂。主人终于松了一口气，
解决方法也很简单，录下这个声音，然后调高音量，反复放给狗狗听，期间再给它一些奖励，慢慢矫正认知，让它爱上这个声音。果然，经过多次脱敏训练，狗狗不再乱叫，很快就睡着了。它是真的累了。在这个小区开窗户必须要戴上帽子，还要在规定时间内关好窗户，拉上窗帘，接着在阳台外再放上几只小老鼠。只因这小区外面有个怪东西，小区住户每次开窗前都很紧张，要先仔细观察一番，然后小心翼翼地开窗。有时为了安全，他们不得不戴上帽子，但还是被什么东西狠狠踹了一脚，帽子上都留下了重重的脚印，就好像被石头砸到一样。仔细一看，这东西竟然是只红隼，凶狠中透露着一丝沙雕。小区业主都不明白它为啥会不停地攻击大家，外面明明没有它的身影，只要一打开窗户，瞬间就会飞到你面前发起攻击，根本反应不过来，有时还会悬停在空中，恶狠狠地盯着大家，好像有什么深仇大恨一样。专家表示，红隼一般不会主动袭击人类，猜测附近一定有它在意的东西。大家安装摄像机仔细观察，果不其然，在空调外机附近还真发现了异常，这里面竟然有一窝小红隼。原来红隼妈妈把大家都当成了潜在威胁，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保护孩子。就在这时，又出现了另一只红隼，应该就是幼鸟的父亲。夫妻俩分工明确，爸爸负责出门找吃的，妈妈负责小家伙们的安全。小红隼胃口很大，每次抓来的食物都不够吃，爸爸只能不停地出门找食物。这时专家又发现了新问题，小红隼已经到了练习飞行的时候，却迟迟没有离巢，应该就是由于食物短缺，导致小红隼长得比较慢。为了让它们早点回归自然，大家决定给它们营造一个安心的环境，每天规定时间内就不在阳台晾衣服了，接着还给它们提供了充足的食物。红隼妈妈看到小老鼠，激动到不行，天上掉馅饼啊！这时一下叼走一个，果然一孕傻3年，抓到半空竟然被小老鼠挣脱了，还好凭借高超技艺在空中再次抓了回来。希望小红隼能赶快长大，早点学会飞行，回归自然。它从不买菜，天天却有吃不完的蘑菇，它却怕到不行，因为自从搬进新房后，房子竟然开始长黑色蘑菇，一天就能长高半米，到了晚上还会化成一滩黑水，看着非常瘆人。拔掉后隔天就会重新冒出来，还越长越多，业主直接被吓哭了。把地板拆开才发现，情况比想象的还可怕。蘑菇就长在卫生间墙角，大概1个月前，墙角第一次长出蘑菇，当时他也没在意，直接拔掉了。但没过几天，这种长相古怪的蘑菇再次冒了出来，而且越来越多，直到最近这次，一下子竟然长出了7、8朵，甚至其他地方也开始长。卫生间吊顶上尤其严重，蘑菇白天是白色的，一旦到了晚上就变黑，还流出黑色液体，看着实在诡异。他找来物业处理，把地板拆开后发现，下面不仅异常潮湿，而且黑黢黢的一片。研究了半天也没找到具体原因，但可以确定的是，卫生间防水没做好，有明显的渗水现象。接连4次长出蘑菇，还一次比一次多，自己住着实在不舒坦。王女士找到开发商要求退房，开发商却一口咬定是王女士自己的问题，死活就是不给退。实在没办法了，他找来了节目组。现在当务之急是先确定这蘑菇有没有毒。于是记者找到了菌类专家，才知道原来这种蘑菇叫做墨汁鬼伞。专家表示，虽然名字听起来有些惊悚，但蘑菇是可以吃，不过要在幼嫩的时候才可以，但最好不要喝酒，否则会出现中毒现象。不过专家强调，只要是野生类的蘑菇，他都不建议食用。至于他家为何会接连长蘑菇，专家猜测木地板上应该有很多的孢子，孢子呢就相当于蘑菇的种子，再加上地板潮湿，刚好温度和湿度都比较适合，于是就重新萌发生长了。要彻底解决王女士的心理负担，就要彻底解决墙角长蘑菇的事。专家建议，第一就要对地板进行更换和清理，第二要保持屋内干燥和通风。在记者的帮助下，他再次联系上了开发商，对方表示会彻底进行清理。目前呢，已经对卫生间墙角进行了整改，原有的地板已经拆掉了，地基也进行了清理，之后会重新做卫生间的防水，相信问题可以得到解决。